一下这边旋转走向不对，在右边这里，这个第几个 hierarchy HERARCHY 这个叫 hierarchy。那底下有个专有名词叫 PIVOT， 这个是轴心。那底下很多种工具可以编辑，我们先从最基本的，我们来编辑它的轴心。按一下，打开它这个功能。打开跟关闭，你会看到它多一个东西，一个算是一堆线框的3轴。那这时候你只能做一个事情，就是移动，你不要动它的旋转，因为旋转它会错乱掉，你最好是动它的位置而已。那要动到什么地方，请你从前视图来看，或车视图没关系。从这边来看，你不要乱拉，让它手下坏掉，试一下乱拉会怎样？等等。我先看正确的结果，再来看错误的示范。我们从测试图来看，我们轴心在这里哦，你观察一下我们门到底轴心在哪里。还有一件事情注意一下，旋转之前，请你先把这个门的角度先归零一下。是有提到 F12嘛？所以你看我已经有在地轴做一点点的指，所以我观察到它歪歪的，你看它歪歪的。还是清一下，好，然后选这个移动工具，选这个 PIVOT 用力，这个就是只影响轴心，其他还有其他功能就不理它。那好，先讲最基本，我们再介绍其他东西。把这个功能打开，把你的物件先还原到漂亮的数值，选你的移动工具，再测试图。你从其他视图也可以，其他视角也可以看啊，只是没有那么准。然后观察一下，是不是轴心要在这里？你注意哦，这样我们就是要调它的轴心，就如同你观察我们现实生活中的门的轴心要在门边一样，这个是轴心。所以你看一下，我们有这个指示标，这个标记有这种实体的线框的。还有这种线段的，然后看到的是这一个，好了之后关掉。记得哦，没做完这些事情，请你把它关掉，不然你这编辑会乱掉。那你看，我们选这个门的时候，这个3轴跑在这里，这个辅助的3轴 HYD 跑在这边的，这时候旋转你会看到，这才是我们要的结果。那刚刚说的，如果你做错了或者乱做怎么办？会发生什么事情？譬如说我从上视图，然后不小心把它拉到旁边去了，然后它就完全大错特错。为什么这样子？好，记一下，这个也是蛮重要的观念。这个在做动画的时候一定要小心这个部分，不然你怎么调整莫名其妙。那还有一个比较小的细微的细节，譬如说这样子，如果你的轴心把它设在这里，这样子你从测试图来看是没有变的，你看哦，你从这个测试图来看是没有变，可是你在旋转的时候会一点点不漂亮，你懂吗？它会从这里开始转，变成这样子，不是在中心。那这主要就是让同学了解轴心的概念，你要尽量完美一点，然后在正确的位置，不要在奇怪位置，在奇怪位置就是这边为轴心。那在做动画的时候，这就有关系了。在调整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我们转过去怎么会卡到墙里面的？这样理解吗？这样子动画不是动画，这个到这边就解释了 group 的观念，还有 link 的观念，这个门把跟门之间的连接关系，还有轴心的观念，这些都是往后在做动画的时候会需要很注意的地方。那这边再重复一下，开这个面板 hierarchy HIERARCHY 底下的这个，它当然还有其他的，你可以按一下这个置中，或什么对齐物件，这个先不管。所以如果你拉走不见了，就按下置中，拉回来，然后再调整一下，结果是一样的。那也许你会问这样子有什么差别？
当你旋转这一轴的时候不会有差别，那你在旋转另外一轴就有差别。所谓旋转另外一轴就是这个样子，这样子。当然这样不对啊，只是解释一下。那如果刚刚你轴心放在这里，你要注意这个轴心就是旋转的标准，旋转的依据。这样理解吗？关掉。这个就是没有关掉这个功能，它重复它的资料错了，你没有把它关掉，它两个是资料混在一起的，这个旋转加轴心旋转混在一起，可以把它关掉。这样理解吗？这个是轴心的观念，这个讲细一点就是去调它的位置，让各位去感受一下不同，就能观察到轴心是代表什么。因为在现实生活中，这是很自然的事情，可是，在3D 的世界，我们必须很明确的定义它位置、轴心、角度。好。